老师，你要在公务员在做笔记，我们老师在批改作业有没有？没有，我们老师我的队友，签六红章，签六红章，签六红章，你是瞎了吗？这么大，喂，赶快拍，拍。说什么的？老师眼镜吧，眼镜吧。我为什么要切割一下？老师，你老花眼镜嘞？我告诉你哦，别人我就不这么干。来，先给你看，先给我看，好不好？哎呦，这个是哎。拿好远哦。你要戴眼镜，要戴眼镜，眼镜眼镜眼镜。多多，你有优势。多多，你有优势。我跟你讲，哎，好好弄，好不好？那个妹妹，人家也是没办法，人家昨天是睡房间的，好不好？好好好，你们，站在两侧哦。这图好细哦，西瓜的图好看。放下来。我刚刚真的是认定失误了，吃的烦呢，忘记有八个。哦，数一下，要数下哟。老师，你要在公务员在做笔记，我们老师在批改作业有没有？没有，我们老师我的队友，签六红章，签六红章，签六红章。你瞎了吗？这么大。快拍！拍！这个蝎子这么大，它就对呀。我心脏都血压都高了，我想。你为什么在里面做一个椰子树？我搞不清楚。当然明显。哎呦喂！好，一个，两个，三个，十个的楼梯，楼梯，五个。他圈错，哎，哪里圈错？哪里圈错？你真的是哪个不一样？那个他纸不一样啊。对啊。不，同一只手啊。瞎了，一看这个字不一样。哈哈哈哈哈！字不一样。老师都圈错。手。手不一样。好，不是。好，我跟你讲。不是你啊。你听我说，你这个死丫头。等一下，你看一下我的手的位置。啊，听我说，哎，没有这个，我跟你讲哦，这个公论啊，因为什么叫他这少一只手，有没有看到？对呀。OK， 但是呢，手的位置，他这个纸真的也不一样。一二三四五，哎，一二三四，哎，少一个纸。哎，小丫头，你几十岁？我几十岁了？这个时间我早该睡觉了。我还给你开了个图，已经不错了。好，柠檬片，好，好吧，柠檬片不一样，好，这里也有一个，这个也不一样，好，然后底下，好 ，OK， 八个完全正确，谁先找到谁先赢嘛，好，1-0，好，可以，好了，可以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好，机会，好。